那卫生间的衣服什么时候洗呀？我来大姨妈了，太难受了。就是疼呗，是不？我就感觉像电钻在钻我肚子一样。那是顺时针转呢，还是逆时针转呢？你有病吧？我在这儿跟你讨论怎么钻呢。我逗你呢嘛。那你感觉是什么牌的电钻呢？滚！你别笑。赶紧滚！